大家好，在本视频中，我将向您展示如何提升小米扫地机器人5在清洁角落时的精确度。如果您想更好的清洁角落，可以点击右上角的3个点，然后进入角落与边缘重点清扫选项。现在您需要开启地图摆动和边刷摆动功能，这意味着拖布右侧的那个以及右侧的边刷会收回，这样它们就能更好的清洁边缘和角落。您还可以设置让它每7天收回一次，或者在每次清扫任务时都进行收回。您可以在这里进行设置。希望本视频对您有所帮助，别忘了点赞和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